天教大家做美味的腌制猪扒，准备食材如下。首先准备带骨猪扒1000克，猪扒用锤子拍打切小片。接下来加入胡椒粉少许，盐半茶匙，糖半茶匙和水少许，搅拌均匀。加入准备好的猪扒，等待猪肉完全吸干了水分，即可加入鸡蛋一粒。搅拌均匀。再加入水少许，加入面粉1汤匙，薯粉2汤匙，蛋黄粉2汤匙，再加入水少许，加多薯粉1汤匙，最后再加入葱油少许，腌制猪扒就这样完成了。关注我，小千妈咪健康站。